没有蛇的文明是缺憾的。就像澳洲土著是红蛇的传人那样，我们也被称为龙的传人。不过这里还有一个大胆的猜想，或许全世界都是蛇的传人。首先我们来看看为什么是蛇成为了全球最广泛的崇拜。最直接的答案就是蛇的分布范围。可以说除了极少数的岛国，比如新西兰、爱尔兰、冰岛以外，蛇几乎覆盖了整个世界。剩下的格陵兰、南北极那样的冰天雪地就只适合它永远冬眠了。所以蛇作为一个常见的物种才会被编入人类神话，否则澳洲怎么没有熊猫神，中国也没有听过袋鼠图腾。在上古时代恶劣的生存条件下，人类的繁衍至关重要，于是我们便和一些生殖力旺盛的卵生动物建立起了超自然的联系，供奉它们为生命的创造者。最典型之一就是蛇。在华夏大地上，耳熟能详的伏羲女娲就成为了人类始祖。山海经中一群与蛇有关的神话人物展开着中原霸权的争夺。大禹为了治水，击败了人首蛇身的水神共工。上集提到虫吃蛇的本字，这里禹指的就是能够抓住蛇的英雄。而战神蚩尤的蚩也是被蛇咬了脚的意思。好不容易生下的蛋不保护好怎么行？然而爆蛋的行为很快与王权及保护神联系到了一起。比如古埃及人就认为尼罗河离不开蛇的保护，并把它放到了下埃及法老的王冠上。在印度，它甚至曾帮助过佛陀免遭暴风雨的侵袭。蛇的冬眠蜕皮被看作是一种重生，与古埃及重死轻生的观念完美契合。而在两河流域的苏美尔人眼里，则象征着永葆青春。不过蛇的致命毒性也让人因不生境。曾经华夏中原将周边的少数民族分为喜欢狩猎的东夷、擅长放牧的北狄、老爱打架的西戎，以及未开化的南蛮。正是因为南方丘陵为主，山区多蛇。今天闽南的闽字指的就是家族里供奉的蛇图腾。然而蛇毒可以杀人，亦可以救人。古希腊就有神医为方便与蛇讨论病情，用一根手杖悬蛇济世的故事。从此行医与蛇便有了关系，世界卫生组织的生命之星由此诞生。而赫墨斯之杖本是为了保护商人，却被美军医疗部乌龙混淆，那又是后话了。蛇穴居的生活还常与阴暗联系到一起。希腊神话中蛇发女妖美杜莎，日本灾祸之神八岐大蛇都不是善类。圣经旧约创世纪中，魔鬼撒旦就化身成蛇，引诱夏娃吃下知善恶树的果实，就此开启了人类的原罪。别忘了，蛇还可以和爱情有关，同蛇结过婚的可不止许仙一人。古印度史诗《摩诃婆罗多》里一样有类似的记载。只要发现有蛇，附近必有水源，于是各地神话里的蛇又与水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。除了提到过的红蛇与水神，印度神话中同样是人首蛇身的 Naga， 既是水神又是生殖之神。而搅动如海的故事更是深入东南亚吴哥各地。当 Naga 随佛教传入中国，僧人或许为了让翻译更接地气，便把有关他的故事替换成了龙。后来当我们的龙冲出亚洲之时，一样被混淆地翻译成了邪恶的 Dragon， 而凤也翻译成了不灭的 Phoenix。 也许在曾经的某一天，我们突然意识到，与其崇拜那么多偶像，不如干脆把他们的超能力都集合起来，而蛇最值得拥有，于是形成了龙今天的样子。值得一提的还有衔尾蛇形态，一种古老的世界性符号，不同文明都曾幻想过这样的自我吞噬。比如北欧诸神的黄昏中与雷神托尔同归于尽的耶梦加德，中国的玉猪龙，古埃及图坦卡蒙的棺椁图案等等，它们的意义深远，既是开始也是结束，周而复始，无限循环。19世纪化学家凯库勒甚至在梦中因此领悟了苯的结构式。关于人类是多地起源还是非洲起源的问题，几乎已经没有了争议。今天非洲部落的蛇崇拜也都和生命的创造密切相关。那么世界范围的蛇崇拜会不会是人类走出非洲前的共同意识呢？又或者他们曾经真实存在过，只不过像美洲羽蛇神那样，在传授给人类知识以后便回到了天外故乡呢？下一集我们将一起了解澳洲土著又是怎样到达这片大陆的。